老哥，搅拌车到底咋选呀？说了多少遍了，中国洛阳找凌宇。它罐车专家，高端品质，智能制造，性能可靠。罐体采用宝钢专供特种耐磨钢，硬度更高，重量更轻，寿命长1倍。宝钢耐磨大叶片，行业首创多项立体搅拌模式，搅拌均匀，速度快人一步。行业首创纳米陶瓷前处理工艺，结合全自动静电喷粉，硬度高，寿命长。搭配闪气德龙 M3000S 优质底盘，潍柴发动机，法斯特变速箱，汉德车桥，黄金动力链条，还有豪华的轿车级内饰。如此出众的搭配，让您事半功倍。